李先生打从年轻时就有一个愿望，我希望找个老婆真的多多关心我一下。可现实却是，在一起过了将近40年的妻子让他充满绝望。我饭都吃不得，床都起不了了，我老婆她就跑到市场上和人家玩牌去。真的，我一点假发都没有，我做手术一个人都不在，我做了真的是太孤单了。倍感失落和伤心的李先生不惜在花甲之年提出离婚。我就希望我们两个和和平平地分开。然而对于李先生的委屈，妻子杨女士毫不买账，反而比李先生显得更加气愤。他是个男人，我是个女人，一生气的睡，最后5天10天的睡的，他可怜我了，他没可怜过我呀。我们到了那个地方来了，就要最好说实话吧，你别给我没这个假话，我跟你说，他一开口说话就是要离婚。究竟是杨女士冷漠无情，还是李先生过分矫情？调解员李金平为何会对李先生做出这样的质问？他的身心接受你伤害，在你需要呵护的时候，他拿什么去贴心？你如果是要这样评判我，我都不调解了。可以锁在那个家里，我使了我全身的力量。面对质问，李先生强烈抵抗，杨女士则忍不住埋头痛哭起来。李先生究竟给杨女士造成过怎样的伤害？而这又是不是李先生这40年来感觉不到妻子关爱的根本原因？最终，他们又能否找回温暖，继续携手？调解马上开始。是张燕，欢迎本场调解员李金平李老师，欢迎您。欢迎场上的观察员们，欢迎大家。欢迎场上的一对当事人，是一对夫妻，李先生和杨女士。两位今天来到金牌调解，要解决什么问题？从结婚到现在哦，快要到40年了嘛，我总觉得他一直都不会关心我，对我特别冷淡，我感觉特别孤单，这一块过去真的一点意思都没有。所以你今天来到这调解，你是希望达到一个什么样的效果？我就希望我们两个和和平平地分开。你是想离婚了？对。杨女士呢？她对我也是冷淡的，一句话不对头哈，都不舒服了，不安逸了，都不说话了。是他挑毛病，事情多的很。他我跟你说，一根头发掉到屋里，他都要找你的事情。他说的，你对他的这种冷漠存在吗？我是那种性格。你们俩夫妻走到现在，你觉得还走得下去吗？我觉得话走不下去吧，提离婚嘛，都说离婚就行了吧。那你们两个今天都愿意来离婚的话，还到我们这来离吗？他要来调解呀。我都陪他来呀，因为以前我提过叫我就这样走，我叫你走，我知道他一点不好说话，我也不知道他这么痛快今天在这儿来。你刚刚说的意思是他叫你净身出户？对，每天都在吵。面对丈夫的离婚诉求，杨女士没有挽留，甚至还有些不胜其烦，这让李先生感到猝不及防，也让我们感到有些不解。杨女士真的打心底能接受离婚吗？而李先生究竟又是因为妻子怎样程度的不关心而上升到要离婚的地步呢？很快，李先生告诉大家，在结婚的头几年，他生了一场大病，妻子的所作所为让他至今都感到无比心寒。那回我们在外地拉了一车土豆，走到半路上我们的车缸体打坏了，我就在那儿另外找了一个车，把那个土豆10几吨，我一个人把它转到另外一个车上，又下了一泡雨，把我一身湿掉了。最后回到家里又觉得不舒服，我说在床上睡一会儿可能就好了，没想到那一睡都10几天，那10几天睡得我饭都吃不得，床都起不了了。我老婆真的，我一点假发都没有，她就跑到市场上和人家玩牌去，就越来越严重。所以我就这样跟她说的，我说你要把我两个孩子盘得大，我你就别管我了，要是盘不大，我说你在市场上给我找个车，给我拉到医院来给检查一下。就找了一个摩托车来了，都没说就床上来扶喊我，人家都看了一个外人都晓得进来扶我。最后到了医院那天一查，医院都不接了嘛，他说你个病这么严重，最后不接，最后他说我给你开个票，他说给你转院。这一次住了一个月，整整住了一个月，看都没来看我。你说没有电话无所谓是吧，你可以过来看我一下，一次都没来过。你问他吧，一次都没来过。我接了咋说呢？我住在几楼的？我没钱吗？我住的几楼嘛？那我接不到了，我不知道，你问一下满军去，我没钱吗？
我们那个房子有四个病孩，我每天吃饭呀、反正拿药了，一直这些病孩给我带回来。别人照顾你？对。你当时心里什么感受啊？就是孤单无助，真的。急性肝炎一般不让人切的，那是急性肝炎又传染的，还是医生跟你明确的限制说一定不让？一定不让，我切了一次，切了一次，医生一般不让紧切了。那是我一个娃娃一岁多点，都不敢弄去切。说真话最好是说真话呀。我再问一下，小儿子不得一岁多点，那个时候不是真话是假呀？一岁多，知道实际是一岁多。他说的，他在家里病了十多天，你在外面打牌每天。那是我们在做生意，一天在外钱，我哪在打牌呀？就算做生意，他在家里躺了十来天生病了，你不知道吗？他就是那时候病没得那么严重，我们吵了哈，他那个人跟你说，你热到得睡。随行十天五天他都不得起床的那么个人。你以为他是在赌气？他是个男人，我是个女人，一生气的睡，随行五天十天的睡的。我们到了那个地方来了，就要最好说实话吧，你别给我没这个假话，我你说你自己清楚就行了。我吵了架我从来不睡觉。我们两个脾气我就说都是一样，他一生气你问他不得给你说法，一不说法了我也不得问了。他根本也不想问，从来都没问过，你病了就是病了，到医生给看了，从来没带我去过，没陪我去过。哪个地方没带你好的？哎，几十岁了还要人家带吗？走后门口到处去看病没切吗？哪个地方没给你切啊？都说爱一个人就会在意他的一举一动，心疼他的一病一痛。在李先生看来，自己重病躺在床上十几天，妻子却无动于衷，足以证明妻子的心里没有他。但那时的他并没有想到要放弃婚姻，而是想用自己的行动来感化妻子。我特别喜欢关心他，我喜欢给他带出去玩，他都可以走红灯呀，我都特别想给钱他。李先生原本以为自己的付出可以换来妻子的呵护，然而到了去年他的身体再次告急，经过这一次他觉得这个婚是非离不可。这天早晨是简直是疼得我受不了，到了医院最后查出来胃穿孔，然后住院回家去了。就把你一个人丢在医院了？我做手术一个人都不在。你做手术家属不用签字吗？不用通知家属吗？我自己签的。我在哪里啊？哎呀，说话要好好的想着去说嘛。做手术那时候没在。我咋不在嘛？手术谁签的字？是我签的字啊。我在哪里啊？我去给他办了个住院，你还没办好嘛？我下去了，来了医生给推走了。我在外面等呀，等到他出来呀。他跟我说方法，他走，他在都不在那儿，走都走了。说话要讲良心，问小儿子。反正做手术的时候我是没见到。做手术我在那个地方。他们来是来了，但是我没见到。他说了，他在下面给你办住院手续。好像是交了个钱，是我交了还是交的？就给我交了1000块钱。那交押金只交1000块钱呀？最后第三天，人家医生都找我要钱。他就是把那个钱看得特别重要。后面医院再让他交钱，他交了没有？交了。那交了怎么交？看的钱很重要呢。我是要交的话，不可能交1000块钱。医院你只能交1000块钱，凭良心说话。他到底哪里做的不好了？你告诉我们。就是没照顾。住了几天医院？住了9天。他都没来看你，没来管你吗？来看了有啥用吗？来了看了也不给我端个茶，也不端个水。晚上来看我了，他就自己洗脚，洗了再睡，也不看看我们伤口啊，或者好一点没有啊。每天晚上杨女士还是会来陪床的，对吧？我白天也在那里陪，都做了手术了几天都在那个地方，我哪没在那里嘛？我跟你说，在了2天。前2天嘛，4天，到时到料呀，都是我在做呀。李先生怎么好像都不记得这些事了？他跟我说假话有啥意思吗？第三天他就雇了一个人，雇了一个60多岁的老汉儿。你说他能做啥吗？那个服侍病人肯定要自己的老婆服侍最好呀。那不是那两天做生意嘛，过年了几天，我都说我去雇个人啊，雇请100块钱，我雇个老乡。请那个老头儿，我跟你说，给你服侍啊，像在那个工地上搬砖一样的，给你背一抽起，还得给你转。这个伤口这么长的伤口，我的天，那个不疼吗？人都像那个样子了，你3天都不服侍，还叫啥人嘛？无助，真的是太孤单了。他是男人，我是女人了，他可怜我了。像我做生意一天腰痛腿痛，他没可怜过我呀。
没说回来你累不累呀、啊、我看病从来没他没给我带去，我还不是我自己去啊，他又关心我了嘛，光是说姑姑他自己，我是腰痛嘛，给牵引嘛，痛得你都分不得身，三天没得人照顾我，我三天不是要出院嘛，医生说的不让起来做饭，我又起来把饭给他煮煮蒸去，晚上没炒菜，他煮了生意回来没说问他老婆你吃不吃饭呀，没问一声嘛，非得他的把饭一起弄去吃了，就是也不管你，没管我，没问我，我自己管我自己，我从来不计较那些，自己有时候走路都在哭，我哭过了就算了，我真是给他说不清楚，全是假话，我要不关心他，他早就走了。我那个人要心特别软，我如果是有那种人的话，我明天出去都要车砸死，我可以再当他他自己面前说。对的。今天我问你，想跟你说话也生气，明天想跟你说哈话也跟我生气，他就是对我冷淡嘛，不在乎。对于妻子的表现，李先生感到委屈难平，伤心不已，甚至上升到了离婚的高度。究竟是杨女士做的不够，还是李先生要求过高？我不知道咋么在乎，因为我从小真的是没有父爱和母爱人呢，从小给我送得远远的，离他们特别远。你跟着谁过的？我奶奶。我听到别人跟我说每天都是哭，挺惨的，真的是无助，所以我希望找个老婆真的多多关心我一下。因为从小缺爱，李先生期望自己娶到的妻子能够关心自己，温暖自己，可现实却让他一次又一次的失望，得不到妻子语言上的关心和体贴，是他心头的一块病，难以治愈，而妻子在事业上对他的阻挠也让他如鲠在喉。做生意啊，这一辈子真的是讲机遇，这年我们在攀枝花遇到那个机遇来了，我想把那个扯皮的那梨子把它接上，人家从火车站拿到那个单位上的库房里已经扩好了，我们价格也说好了，最后回到家找他要钱，反正是不给他，就是那个钱啊，只要你给他了，你不管你想住啥拿不出来，最后那个这一车你找我一个朋友接去了，人家十天就发完了，挣了20万，那个年代挣20万现在当然现在200万，对我的打击太大了，如果是我有那个20万的话，我要做多少的事儿？所以这个你觉得对你的事业发展是一次非常遗憾的事情？对，就怪我老婆，我可能在我房子生气半个月没出门，最后来到新疆，我说现在那些地我说挺便宜的，2万块钱一亩，最好的地就4万块钱一亩，我说我们去钱不多，我说买个一亩吧，扩点儿，我到时也挣钱的，就当时跟他白说了，反正是不同意。不同意这事你就办不了。对，他说了算。别人买了挣到了。别人买了都挣了啊！你瞧我们市场管市场那个加油站多少一点地，那个单位上买了100多万。在你做事的过程当中，杨女士的支持也不大。不支持，真的，他说了算。这一点，杨女士，她说的这两次发展的机会都是因为你给浪费掉了。那还不一定，你真的拿回来有时候还赔本了，我想都卖不掉呀。你是担心卖不掉啊？哪想着后头卖掉呀？那是有风险的，那么多呀。你不相信李先生的判断？我不相信呀，我觉得那眼光有问题，有风险。所以你是不大相信他的判断？不相信。那些梨的事情，他说他朋友接了，赚了20万。那个我不知道，人家市场的人，我哪可以关心那些？我是说你不后悔吗？我不后悔，我挣不到我不后悔。那你能理解李先生的心情吗？他错失了这个机会。他错的时间多得很，他一个人出去全部是亏起过回来，我跟你说，我说话算不到数，他有些东西他自己想给做啥的做啥。李先生认为妻子太强势，把钱看太紧，才导致自己错失了这两次投资发展的机会，也加重了他对这段婚姻的失望。对此杨女士极力否认，她觉得丈夫这就是欲加之罪，何患无辞，因为丈夫提离婚就是家常便饭，他一开口说话的是要离婚，一说话不对头的是离婚。早在2012年，他们就离过一次婚，最后那一次说离婚，我说离得离。可离婚没2年，丈夫李先生就又要求搬回来复婚。他然后又搬回来了，我心里没有他，给我要他回来吗？在杨女士看来，她容忍丈夫如此任性，婚说离就离，说复就复，就是一种包容和爱。可如今她却因为不会语言上的温柔和体贴而再次面临丈夫的离婚要求，这一次她会就此接受离婚吗？
四十年分分合合，究竟是谁的错？这时他们的儿子小李给调解现场打来了电话，他的第一句话就揭示出了双方的巨大差异。